你们只图安逸享乐，丝毫不顾民间疾苦。今天，小爷就砸了你的寿宴！乾坤圈！放肆！把他给我拿下！ 你撑着点，冯一定会救你的。三哥，该死的哪吒，我一定饶不了他的。平儿，你想说什么？冯没听见。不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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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
全陈塘关的百姓，给我禀儿陪葬！不可以，父王，父王不会是哪吒的，哪吒不会杀我哥哥的。小龙女，事实摆在面前，你居然还替这个贼人辩解！我不是辩解父王，龙儿自幼跟哪吒一起长大，那什么样，龙儿很清楚的。住口！父王，来人呐，随本王杀往陈塘关！ 公主，父王，公主，父王，这里面肯定有误会，您查清楚了别杀九公公。小龙女，待在龙宫，我看着他，不许他离开龙宫半步。是。父王，父王，妹妹，父王，你别冲动，父王，你回来。哪吒。 又是哪吒？是啊，父王。现在我们的计划被打乱，三位龙王也都已经回到宫中，我们现在该如何是好？你派暗黑使者去杀敖丙嫁祸哪吒，这么做很好。我们就重新部署，先趁着东海龙王不在，拿下东海，布置好陷阱，待他打道回府。 不知是哪位大仙驾到啊？这位乃是四海之首，东海龙王。龙王，陈塘关总兵李靖，在浙江有礼了。你就是李靖，你可知罪？不知大王所指何事啊？哪吒杀死我儿敖丙，畏罪潜逃，你窝藏凶犯，还想抵死不承认？我儿哪吒已经许久未归家了，若哪吒回来。 我必定彻查此事，给大王一个交代。龙王大人，这其中必定有误会，我相公也不敢隐瞒诸位。哪吒现在确实不在府中，我们也在四处寻他。哼，你们趁早把哪吒给叫出来，否则本王将水淹陈塘关，让你旱灾变洪灾。今天本王既然到了，即便是倾尽东海之水，也要把哪吒给逼出来。 龙啊，你不是来是因不语的吗？那牛为何要回我陈塘关军旗？我当回你军旗，还要去你项上人头？我呸！你不但要吃童男童女，现在还把主意打到小爷头上来了。我看你根本不是什么东海龙王，你是东海大海怪吧？看见没有，这就是你们养出的孽子，口无遮拦，骄纵成性，却还说他不可能杀敖丙性命。你说什么？敖丙死了？
哪吒，龙大王说的是真的吗？你真的杀了他的儿子？小少爷，不是真的，对吗？李哪吒，赶快把事情说明白。若有误会，就向龙王解释清楚。娘，您别听他们瞎说，明明是东海龙王他自己玩忽职守，导致天下大旱，百姓无水可用。现在他不肯承认错误，还寻个理由怪罪到我的头上来。我是跟敖丙打了一架。 不过他自己技不如人，不能怪谁。哼，你终于承认了。我承认什么了？我踹他那一脚，他根本死不了。听见没有？哪吒亲口承认他打伤我儿，如今我儿伤重身亡，你们还有什么话可说？哪吒，快给东海龙王认错，求他开恩。你毫不知情，凭什么要我跪下请罪？再说了。 为什么你总是不愿意相信我？宁愿相信这条蛮不讲理的老宁家。你放肆！小少爷，相公，你又打我，我没有杀人，难道连你也要冤枉我是吗？我命令你跪下！我不跪！我命令你跪下！为什么你永远都不相信我？ 为什么一出了事情就肯定是我的错？你到底有没有把我当做是你的儿子？我告诉你，我没有你这个逆子。你终于说出来了，哪吒，你就承认错误吧。你爹他会帮你的。娘，我没有做错，为什么你也不相信我？ 杨婶，你也不相信我吗？好，既然你们都说敖丙是我杀的，那他就是我杀的好了。小姨的命就在这儿，有本事的你自己来取。那本王现在就取你性命。